美国饶舌歌手蜜桃猫朵嘉，因独特的演唱风格走红，吸引了无数粉丝的喜爱。日前，他透过社群平台与粉丝互动，其中就有人提到粉丝们自称为小猫，没想到他突然暴怒，直言他的粉丝们才不会取那么没文化的名字，还以脏话大骂粉丝。如果要自称小猫，就代表该粉丝必须远离手机，并且去找份工作。不少网友都以为他只是在开玩笑，随后便追问他喜欢什么名字，没想到他竟呼吁对方删掉账号反省吧。有网友看不过，直言如果没有粉丝，就不会有现在高地位的他，这让他彻底暴怒，大骂网友凭什么。怎么用母亲的语气来对自己说话？事件引发不小的讨论后，不少人纷纷脱粉，更有多达25万人取消追踪了蜜桃猫朵嘉的 IG 呢。